除了可以观看影片之外，你可以看一下云端白板上面哈，云端白板里面我是放在这个输入自动化与表单设计这边就有了。OK， 那你就把它打开来哦。我刚刚打的程式哦，基本上就是上面这个可以不用看了，因为这个都是用公式写的，我觉得这个仅供参考，因为这个还蛮麻烦的。它等于是把所有的东西都写在一行里面，再按 Ctrl+Shift 加 Enter 才有大括弧。 其实大括弧有点像是执行回圈，也就是所有的东西可能我们本来要写10行，你只能写在一行，而且还不能出错，出错哪里错还不知道。OK， 那这样子说真的啦，哪那么厉害？那坊间的书籍或者网络上面你搜寻到的很多就是教你用这个方法。那我觉得，除非你是已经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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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厉害的，不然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方法不 OK， 反而你 干脆把 VBA 学好比较踏实。 为什么？因为 VBA 它可以逐行逐行的帮你把它写出来，我们可以把它写成这样子。所以刚刚写的程式，我也把它放在云端上啊。当然，只是说我加了注解，所谓的注解是写给你自己看的啦。不像我自己，当然我们已经看得懂，我们就不太写注解。可是如果你对于程式不太了，像刚刚那个删除有没有？删除就资料，这个其实说真的啦，尽量可以把它打熟，以后的话呢，就是。 能直觉打出来是最好。如果不行哦，你就是累积累积一些程式。假如以后用到，你至少可以查得到，可以拿来参考。OK 哈，因为我相信很多人可能还不到那种火候啦，没那么厉害。不过慢慢还要累积哈。OK， 啊，再来的话呢哈，我们就把资料给抠过去啊。另外的话，底下我们刚刚那个 worksheet change 有没有特别注意哦？哪一个工作表 change 这个可能稍微看一下哈。 啊，另外的话呢，我刚刚有提到说，其实呢，程式里面哈，如果你用什么呢？用这个方式的话，基本上哈，它其实是四个储存格，四个储存格分别一个一个的帮我们复制过去，但实际上你可以把它改写成用 range，OK， 啊 ，range 怎么写啊？基本上就一行就可以了，只是说 range 有两种写法，哪一种方法比较好记哦？我分享给各位知道一下，因为其实说真的，这种东西哦。 其实坊间书籍好像呢，真的很少提到这么重要的东西，即便有提到，可是写的也不清不楚的。好，我现在就用很简单的方法跟各位讲一下怎么做。OK， 好 ，range 哦，啊，其实顾名思义嘛 ，sales 就是储存格单一个 ，range 呢可以指一个储存格，也可以指一个大的连续范，啊，前提是连续，因为之前有同学问我说，老师，如果中间我空一个，空两个，各位，当然不行啊，空了就不是范围了嘛。 对不对啊？一定是要连续的才叫范围，不连续的，那就不是范围，就变两个范围了，或三个范围，那你就要分别处理了。OK 这可能要注意一下。那我们要怎么做哦？首先第一个，我的习惯哦，还是先把这几个在删除之前哦，先注解掉。注解就是前面加单引号，但是哦，你单引号自己一个一个慢慢加，太浪费。我建议哦，你可以在这边按右键。 这边有一个工具列，叫做编辑的啊，这个应该之前有讲过，但是可能如果同学忘记没关系啊，它可能会浮动在上面的，你就把它搬到这底下。那注解意思是这边有一道使程式变成注解，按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恢复的话就是再让它恢复了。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啊，如果你把它删掉的话，你没有办法参考啊。下一次如果你程式写错了，要把它恢复，你就忘记怎么写，那麻烦。所以通常在删除程式之前。 我们会把它注解起来，当成参考，除非当哪一天你确定这个你程式写完了啊，不需要了，你就再把它删掉。OK， 大概是这样的哦。反正我觉得，其实对我们来说写程式好像真的很 easy， 但是对有一些同学来说真的很困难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没有养成一些比较好的习惯，而且也没有人告诉你说这样写才是正确的。那我尽量就是把我写作的习惯。 好，分享给各位啦，因为我觉得你只要这些OK，其实说那写程式不就是这样的？再来就是把它熟练就好了，以后也没什么，就是知道熟练用在工作上，哎，慢慢你就会越来越 OK 了。其实也没什么诀窍，因为我看很多会用的同学多半就是熟练度够了，那慢慢的他越 run 越纯熟，然后处理资料能力就越来越厉害了。OK， 啊，可以做的事情太多，因为现在太缺这种人才了。 会跟不会哦，真的差太多。会的人马上报表一下就出来了，老板给你看，哎，你老板要
做上台报告，哎，马上知道说重点在哪里，啊，不会的，我不是叫你帮我查什么什么，哦，抱歉，我现在还在处理当中，完蛋了，要上台了，结果老板被定得满头包，好，哦，那他一定就怪你了，对，你为什么没有帮我准备好我应该要的资料，就被大老板骂 ，OK， 那就麻烦，所以特别重要，一，我们先把它注解起来，二的话呢？就把它由储存格四个储存格变成一个范围，那这个地方特别重要，概念就是说，我们如果找到一般的啊，这个四个储存格有没有一二三四变一个范围，那怎么表示哈，哦，这个范围，然后要怎么样把它放到这里来 ？OK 啊，这个其实看起来没什么，但是非常重要，因为好像真的没有太多地方告诉你怎么做。好 ，OK， 啊，其实也很简单，一行程式。会的话，哦，你以后要做资料的合并分割，用这一招就足够了。哦 ，OK， 好，所以特别重要啊。其实概念就是第一个，你要知道哈，哦，把这个注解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把它变啊，就是范围，然后用 range 物件里面的一个方法，叫做点 copy。点 copy 啊 ，copy 后面空一格之后呢，告诉他说你要放到哪一个储存格，特别重要，你不用跟他讲一个范围，你跟他讲说我要放的那个储存格的开头就可以了。哦，你帮我，比如我四个啊，他一定是把这个放到这边来就好啊，其他就自动怎么样，以此类推嘛。OK， 所以基本上的概念是 range 点 copy 哪个 range 点 copy 到哪一个储存格就 OK 了，还非常简单。以后哦，不只是一个小范围，大范围也 OK。所以以后哦，如果你们要合并工作表啊，有没有？其实哦，用这一招就够了。很多啊，再来就是你要了解工作表的基本操作，如何新增一个工作表，然后把资料放到它下面。啊，放到下面就是用追踪的嘛，追踪加一，追踪加一，哎，对，一下子就全部合并在一起了。好，所以大概有概念之后，后面就比较好做啊。怎么写啊？我写给各位看一下。这边的话呢，我就用什么呢？用 range 物件 ，OK range。好，记得记熟。前刮弧范围的话就是什么 ？B 啊，特别是后面是 I 列到一的 I 列。可是如果你不会写，没关系，你先写了 B2 到12，然后你再把2改成什么？再把它改成 I 就可以了。OK， 大概这样写。B2 假设我 B2 到放到这里哦，啊，你刚开始不会写没关系的，我建议哦，你不用一次到位，你可以先写那个大概的，然后再去修改，哦，不要一下跳太远，因为有的同学可能看到我程式就是有的，你就照抄，发现奇怪，老师这怎么写出来啊？没有，其实是可以阶段来，没关系，除非你已经很厉害了 ，OK， 点 copy 点有没有？你要不然点下去哦，它会很贴心的帮你显示。你大概打一个点 co 大概就出来，有个点 copy， 啊，它是一个方法啦，方法就是做什么，有点像动词，啊，其实哈，哦，啊，不管你们学哪种语言，现在都物件式的物件呢，物件其实最重要就两个概念，一个就属性，放资料的地方，一个就方法，方法就做什么事，所以物件就两个重点，一个就是属性。放资料的地方，像刚刚有没有他给点 address 就是哎，它里面放什么？放它变动的那个储存格的那个字串位置，告诉你。那 copy 是做什么事啊？所以其实哦，以后如果你们要了解一个物件它能做什么，就去了解它的属性跟方法就 OK 了。那当然这些不用背了，我是建议如果你不了解的话哦，你还有一个方法，游标放上去按 F1。他会给你他的电子词典出来了，你就自己再慢慢看吧。啊，不过说真的，他现在翻译的不是很好了，因为他英文直接翻译过来。但至少啊，你就是看重点就好了，反正里面应该都有啦。啊，只是说哦，他现在写的太不是很 OK 的一种方法，有点像写给工程师看的吧，语法。哦，什么 expression 点 copy 和，反正你慢慢习惯这个方法，你应该就比较可以，至少可以知道哦。然后 copy 到哪里 ？copy 到这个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就把什么开头的位置告诉他，就是这个 K， 应该是 G 吧？哦，没错哈，G，OK，这样子。
但是这个地方不能说每一次都 call B2 啦，因为你如果一直 call B2 的话会怎么样？哇，全部都是流年好，不对，为什么？因为都是 call B2， 所以这个啊，你必须把这个2改成 I， 那改的方法跟前面我们那个有没有把东西放 I 里面一样，所以啊，双引号双引号移到中间 ，end end 移到中间加一个 I 就可以了，然后再什么，把它空白 ，OK 啊，这个的话因为它在最右边了。 所以只要把2 delete 掉，移到外面加一个 end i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应该可能没问题，但是我相信应该有同学会有问题。好，不过至少啦，我要把它录下，你回去啊反复操作到熟练。可是哈，你想这个方法如果不 OK， 我教各位第二招，比较简单一点点，就是说哈，如果这个方法不 OK 哦，第二个方法就是说你它的 range 哦。 开头跟结束啊，除了说可以用字串之外，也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头就这个有没有？所以你就把头放这里，逗点，尾告诉他一下，尾就这个，有没有？头是 B， 这个什么 B2 嘛，就 BI， 然后尾的话就这个，所以你就把它复制过来。啊，这个我这个行我先注解掉了，先把它这个注解的带引号。 写这个方法也 OK， 看得懂意思吧？好，就是你这个是不用放一个文字，而是放一个实体的储存格，也就是告诉他说，我是从这个范围里面的这个储存格到这个储存格，它就是一个范围。好，两个方法，好，要看个人习惯了。好，当然我自己习惯，我是写上面方法，因为反正就咯咯咯一下都 OK 了。 而且比较短，啊，下面这个方法呢，就是你像这边其实用下面这个方法好像也蛮适合的，因为你本来就有了嘛，所以你只要怎么把这个 call 到这里来，把这个 call 到这里来，啊，它就形成一个范围了。后面点 copy 到这个也把它 call 过来就好了，哎，所以它其实是有迹可循的，哦，啊，也不用特别背啦，像这种东西说真的背也没意思，每个地方用到的机会也都不一样。 最重要你要理解，然后再实做，然后再熟练，然后一直不断的反复用，你就根本连记都，而且只有一个重点就 copy， 范围 copy 到哪？好啊，最后试一下，如果 OK 的话，那基本上哦，这个地方就可以 delete 掉。如果你确定 OK 了，然后你不用了，你看哇，程式突然整个清爽许多了。OK 哈，啊不过现在也不用一下子一定要。 像有的人就追求一定要写很短了，不用了，反正先求有再求好。哦，你不要说哦，老师你这个地方写这样很厉害，但是我写不出来啊，就会卡关怎么样？不过没关系啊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来 run 一下，如果 OK 的话呢，那这地方就完成了。哎，有没有？其实有没有问题？好像也没什么问题，结果一模一样。而且跟各位讲哦，如果你这个地方哈，假如说你用 range 来写的话，另外一个优势是说它的效率哈。 会比用储存格来的快，为什么？因为储存格它变成说程式是一个一个的复制，那目前当然因为只有4个你看不出来，如果说这边有4000个、40000个的时候，哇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就变慢动作了，一直跳一直跳，但是 range 是啪啪就 OK 了，好，所以这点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啊，请各位试一下，把刚刚的这个 sales 哦，把它改成 range。 那注解特别多，我在这个地方哈、哦、记得一下，再按右键有个编辑找一下，哦，那把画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、哦。OK， 啊这个部分真的还应该不难吧？哦，只是说坊间的书籍说真的啦，没有特别琢磨，哦，我还特别去翻别人写的书，哎，奇怪，这很重要的东西都没有特别讲，有好像有些是写成物件导向。 就是说宣告 set 一个 range， 然后呢再用那个 range 去 set 来 set 去，哇，写得好复杂，你不如直接一行搞定。哦，你如果去看坊间书籍啦，大部分它都是会宣告一个 range， 就是宣告一个范围，用那个范围物件再去做什么什么事情，大概写下来哇，写一堆，倒不如这样一行就搞定了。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哦，请各位试试看。